太危险了。随便上。海龟，我刚才就看到你了，我以为你要从另一个门上来呢。那你不跟在我后面？你不是说前面走吗？啊，我是说前面走。我从下面的 ，sorry， 嗨，哦，这怎么样？好，太好了！我感觉这个座位就是为咱俩准备的。觉得没什么问题。不掉就行。海龟有点不开心啊！刚才我往前走的时候，他找不到我了。我以为你听见了，然后我以为你听见了，我说上车了，我以为他听见了，然后他就径直往前走。我以为你觉得这块人多，你要从另一个口上来呢。不是，我就跟你说，我就听你说，就是往前走，所以我往前走。你要贴心，然后你回头看不到我的时候，你有担心害怕吗？对啊，就是因为我的车票就是你拿的。我做的不够好了，我做的不好了。我上来也可以补票呀。补个屁呀你！真的补啊！然后莫名其妙花钱。300卢比而已，那给我吧，那给我吧，300卢比而已，给我。很愿意是。你就是不就是当面大家都说300卢比而已嘛，所以300卢比给我，快点。火车发车了，正式开启我们的高山火车之旅。这我一直看着呢，如果要是有危险的话，我会提前收手。有人说斯里兰卡高山火车这一段是斯里兰卡风景最美的地方。火车在1800米左右的海拔高度，穿过广袤碧绿的高山茶园，在原始森林地带的云雨中行驶，体验斯里兰卡岛上无垠的山区风光，如同童话世界一样。这几个当地的小哥拍照的姿势真是大胆，看起来太危险了。小心点，小心点，小心点！回去。海龟探出身子拍照的时候，我是真有些担心呀。没事没事，可以，手机收回去，手机收回去，手机。火车在高山转弯的时候，也是最适合拍照的时候。
哎，拉到了。 Attention please. This is Salarega station. This is Salarega 哎 station. 了。 The train around our station. The Ferdinand Express traveling from Colombo to Badulla. The train will stop at station up to Badulla. Pioneer train service on road. 东西没有辣的哈。杯子盒。Samira'da şeyle geldi. 3. klas. Samira 3. klas. Bugün ilk tuttuk size. tuttuk. 现在我们已经抵达埃拉了，准备前往我们的民宿。